好，那同学呢？我们现在呢？你现在看到的，就像我刚刚讲，这是网络直播现在常用的。其实它这个就是搭配一个逻辑的网际网络的那个就是不是啊？逻辑的那个叫做那个摄影机，对，它本身有支援一个软体，可以让你的背景直接去掉。即使我不是在所谓的栏目或绿幕的这个上面，你看我们一般会有这个，对不对？我今天有带啊，因为今天路程比较远，所以我带小块的。其实我还有另外一个颜色的哦，那所以呢，其实这个其实还蛮实用，也是如果说老师或同学你要协助老师做所谓的模课师的时候，这个也是一个选择的方式，因为其实我们这个摄影机虽然是网络摄影机界里面最顶级的，但是3000多块而已。比你买手机还便宜，所以这个是还是 OK 的。那我先稍微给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。那我们从这边哦，好，那么各位呢，您待会会，您手上是不是都有一个那个这个那个讲义，对不对？心智图的讲义上面有一个 QR code，好，上面有个 QR code。如果说你因为我们在电脑教室应该比较没什么问题了哈，所以如果万一您是平板想要用的话，直接扫描就好了。扫描之后呢，你会进到有一个这里，我们今天研习是有互动的，因为平常如果老师在上面问大家有没有问题，肯定老师得自问自答，没有，我们继续吧。所以呢，如果你有问题的话，你可以在这个白板上面，这个互动白板哈。每个人进来都看得到的，哎，那在上面呢，你就可以把你问题写下来，反正这匿名的，你看有一位同学进来了，匿名骆驼有没有？但是不是他匿名的，是 Google 帮他匿名的啦哈，Google 帮他匿名，所以等一下你就会看到。那这个呢，你要用的话有几种方法，我先简单介绍一下哈，就第一个，你可以用文字方块的，这个没有问题，对不对哈？这是第一种方法。第二个，如果你觉得这样有点麻烦，你想要画的。有没有一个涂鸦？你也可以用画的。第三个，如果你想把图片放进来，这里也可以。你可以用这样，也可以说我从这边，比如说我在这里，哎，找到这张图我需要，你就把它复制起来，然后就拿到我们白板把它贴上就好了。这样有没有过来了？大小自己调整一下。如果你真的盖到别人的话，我就会把你移到旁边去。这样了解？这样 OK 了哈，那弄错了就 delete 掉就好。好，所以等一下，如果说你在研习的过程里面有任何问题，不好意思打断我，或者不好意思秀出你的名字的时候，你就留在这里，我看到会回答。这样有没有跟一般上课比较不一样一点？哦，好，那另外呢，我们看一下这里。您看我们右手边哈，我有帮大家准备这些研习的群组啦，还有您手上那个心智图的档案。还有一个，其实我是用 Freddy 的这个简报的部分，也都放在下面。好，那今天呢，我们所有会介绍的所有免费软体，免费软体你都可以带回去。那如果你怕就是那个我们现在连线速度如果可能比较慢的话，你也可以从老师这一台下载，我刚刚都已经先准备好。好，所以像这样，那这些东西呢，各位，我们今天上课一样没有录影，所以。回去之后，我会公布在 YouTube 上，也会公布在我的部落格，啊，也会公布在这个 OneNote 群组，我们所有上课资料都会继续留在上面，就会公开，这样 OK 吗？好哈。